选战愈来愈烈，精神科就发现讲，以早出现选前焦虑症候群的病人，拢是中高龄的选民，也毋过最近有袂少少年人有这款症头。医师是建议民众减少看新闻，加使用社交媒体时间，加减做一寡运动来消透压力。嘛提醒讲，若是选举结束超过1礼拜，心情阁真郁卒，困袂去，食袂落，阁爱去看医生咯。2024大选就要到啊，各候选人最后的拼场催票，激烈选情也深深牵动选民的心情。就是3位应该已经民调每个都，我觉得蛮定型的，只能把我们票投出去，然后看结果就是交给大家一起决定出来。小紧张啦，对啊，毕竟是大事啊，大家都要去投票一下。有精神科医师就发现，最近1、2礼拜收到袂少选前焦虑症候群的患者，过去大部分是中年人甲老大人来看医生，不过即马煞有年轻化出现，因为这个少年世代所支持的候选人大部分甲厝内底时代无同，而且即马网络普遍，民众接触资讯真济，而且正积极投入。第三卡都的情形之下，就出现焦虑、情绪波动失眠，烦恼支持的候选人选袂到。2024年，我们看到这总统跟立委选举，年轻世代的焦虑比较高，他们碰到很多他们眼前的困扰，那会有压力。比如说男生来讲，要不要当兵，就职很困扰，物价上涨，然后呢，兵凶战危，那要不要结婚，要不要生小孩？那这焦虑呢，在希望找出适当的候选人的时候，他就会产生一些压力。医师建议，在这段期间，民众尽量减低看新闻甲社交媒体时间，佮透过运动、放练、训练来调整日常生活。那选后心情也是一直维持忧郁、困袂好、食袂落去，而且症状继续1礼拜，应该看医生进行心理咨询。记者综合报道。